16号是淡市针对85岁以上长辈注疫苗的第二天，一早就落雨，真侪家属拢是开车接送。市府为了体贴长辈，特别有真侪拢是坐轮椅等行动无方便的，会当就近，唔免因为停车问题，搁要行足远。所以开放3天注疫苗的134站周边，除了规划63处路边、路外停车场暂停收费。并且开放红线、黄线来临时停车，现场由警察巡逻管控，希望让长辈尽紧完成注疫苗。市长特别指示就是在这些这个诊所或是卫生所的周边，大概300到500公尺的这个周边的范围呢，它路边的停车或者是周边的停车场、公有停车场以及红黄线的部分呢，都来开放停车那周边是免费停车。那方便自行开车前往的市民朋友再送你家里的长者能够就近来进入这个相关的诊所或是这个卫生所来施打那我们也呼吁这个施打完毕之后呢请大家就把车辆移走那方便下一位来施打的这个市民朋友来使用。那同时警察局也会配合请员警机动的巡逻这些施打站周边的交通秩序跟停车秩序，那确保大家能够很方便很及时的能够进到这个相关指定的地点来做疫苗的施打。注疫苗第二天，因为落雨路较骨，为了避免造成意外，各区公所甲职工以及警察等相关人员，嘛伫全市154点来执行照护，强调阿公阿嬷你慢慢来，互阮来照顾你。但新闻管及何超邦采访报道。